这不知道能不能发出去啊？就不给大家看了，膝盖，但是应该是没有伤到里头，就是磨破了。主要是把这个门牙这尖儿给磨掉了一点点，我靠！嘿，大家伙早喽！6月20号星期二了，第2个训练日啊。今天轻松跑，明天强度课。啊，又往这儿跑了，通天阁。可能来大阪旅游的小伙伴们都会来这一片吧，但我之前来2次旅行都没来过这儿，都是在城市北部活动。这边和城市的北边，或者是和新斋桥那边，整个的画风还是有一些区别的。今天聊点什么呢？昨天那位日本老哥跟我简单分享聊天，聊一聊自己的过去，还是挺有意思的。而且其实还有好多大家耳熟能详的例子，对吧？都是从很胖跑到很瘦，或者从微胖跑到很瘦。你看前些年那时候大众跑者的水平还没有这2年那么高的时候，央视的瑜伽老师跑出的精英的成绩，还有赵可老师，是不是？所以你想瘦，想破3，其实容易也不容易。今天跟大家简单分享分享。然后有小伙伴问这双鞋的尺码，这双鞋我现在穿的这双是41的，但是之前的我穿40的，就是1代的160X。当时可能是品牌方货不全了也，因为我跟他们说 Nike 的我穿40半，然后特步的小伙伴说那40的应该比较合适，然后我收到了2双特步的鞋，一双这个，还有一双特步的另外一款是一双相对慢一点的鞋，那双是40的，这2双我都在家试穿了，都差不多，但是那双鞋还没有跑，回头跑一跑跟大家分享。但是我觉得40、41应该都可以，因为它包裹性还不错。其实可以说，大家总听别人说跑步给了我第2次生命，我觉得这个，还对我来说还不是很贴切啊。我觉得是跑步给了我第2种生活。你想瘦，想跑得快，其实只有2个办法。想瘦的话，就得是多动少吃。你要多动多吃，其实也效果不明显，因为普通人，包括像我现在的训练量都不较大，就是你的热量消耗赶不上多吃的那几口饭，真的。这个确实是事实，而且再瘦的体质到中年，就如果你完全不控制的话，其实也会胖。为什么说跑步给了我第2种生活呢？就是重新当一个瘦的人的感觉是什么样的。就以前买裤子，你就必须得改，因为个儿又矮又胖，然后买一条牛仔裤尴尬，长出20厘米，要是肥瘦合适的话。现在是什么衣服都可以穿了，但是我不买衣服了。有时候人也是挺奇妙的。还有一个就是你面对困难或者面对一些难事儿的时候，你能更乐观的面对挑战。但是这个呢，其实是经历很多的来来回回的所谓的螺旋上升的。刚开始跑步的时候，自己能跑3公里、5公里的时候，觉得自己特了不起。那时候觉得什么事儿都不是事儿。然后陷入这个成绩的焦虑后呢，会有很长一段时间对自己否定，觉得自己还不行，怎么就不行？包括对体重的焦虑。
那时候你又会变得更不自信，然后等再走过来呢，又到了一个上升期。反正我是这样啊。有小伙伴说怎么跑都不瘦，有小伙伴说怎么跑都不快。其实可能说了您不爱听，但是事实是您可能没有怎么跑，真心的。因为人都差不多的啊，你说谁跟谁能差多少天赋，对吧？谁的膝盖也都是肉做的，是不是？那为什么在有的人嘴里说跑2步膝盖就废了，有的人就天赋异禀呢？我承认是有个例存在的，但是没有那么明显。有一次在北京，在那央视大裤衩底下正好看见瑜伽老师在那跑步。你们想想他之前那些分享，很多时候这些都是从某一次的在镜子中看见了自己，然后就一下奋发图强了。我也是的，但是那时候我并没有担心说身体的问题，我就是想试试，想看看行不行，结果就行了。这也是人跟人性格不一样的。我觉得人跟人的差异不在身体上，在心理上，真的不在身体上。大多数时候说这个人有天赋或者怎么样，当然了，你要是跑步2年就能进到2小时20，那这不说啥，这肯定是有天赋存在的。像运动员选材不也是选有天赋的吗？只是说我们大多数能看见的人，就包括在大阪城里一圈一圈跑步的人，在朝阳公园一圈一圈跑步的人。抱歉，今天风有点大。或者在奥森一圈一圈跑步的人，大家能差哪儿去？大家差不了哪儿去。关键看你怎么想这个事儿。那时候开始控制体重的时候，少吃一口真的跟要死一样。但是它总是一个适应的过程啊，就跟我说跑步，每一次跑长一点，跑长一点肯定比不跑长一点累呀，肯定是会有难受、有伤病、有疼痛，然后有烦躁。那这些只能靠适应了。如果你不适应它，你这一次的不好的体验，它就会变成永远不好的体验，因为你没有第2次了。昨天评论区有的小伙伴说的特别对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跑量越来越不是问题，但是恢复是问题。但是看到老哥的那个跑量，我觉得我还有空间，要调整策略和方式。这些也不是说调整就能调整的，就像我跟大家分享，从波士顿回来，我调整要尽量的该慢的更慢，该快的努力快。这些都是跑过以后才知道的。对，大破节那书说的特别对，跑过以后才知道的事儿。这些东西讲完以后，你只能说我听过了，但是我不能说我知道了。跑过之后，你才知道有的时候疼痛就是那么的不期而遇。跑过之后，你才知道说，有时候真的是看着眼前的终点就是加不起速来。跑过之后，你才知道，像你们看现在早晨起来6点半不到的大阪城，可能别说来旅游的人，如果是本地人不晨练，也很少能看到这种风景。比方说星巴克门口每天排第一个的永远是他，我也不太可能是粉丝吧，星巴克的粉丝。所以小伙伴们，如果希望跑得更快，希望身材更好，你就相信我，又简单又不简单，
简单就是多跑，不简单也是多跑。想破3小时怎么办？多跑，没有了。哎，6月20号训练结束，摔了一跤，小伙伴们，我靠，摔得可严重了，正好是一下坡，然后呢，脚底下绊了一下，人趴在地上了，主要是把这个门牙这尖儿给磨掉了一点点，我靠，下巴颏也磕了，胸口也磨破了，我自己还看不见自己什么样呢，因为没有镜子，没带手机，赶紧回家。今天摔的时候大概是16公里，然后那时候距离家还有4公里，本来说绕一下跑一个21，当时的计划是跑了20就回了，还走了一段，平均配速4分56，功率199，心率137，步频195。原来老听人家说牙，比方吃东西硌掉一块，摔掉一块，然后就这样了。我今天终于体会到了，应该就是这儿，就是这儿。主要这儿摔破了，而且明天那强度课怎么办呀？不知道啊，明天再说，明天再说。今天不跟大家多说了啊，赶紧回家得处理一下。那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我们都健康平安，加油干，加油干！